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玛达，今天跟大家探讨如何煮出一颗完美的水波蛋。虽然煮鸡蛋是一个人人都会的事情，但是我觉得想要把它煮到完美，其实还是需要一点技巧和摸索的。那虽然把它煮到完美并没有什么用啊，它吃起来都一样，但是我觉得如果你能每一次都很简单的煮出完美的水波蛋来，其实是一件令人挺愉快的事情。我对完美的定义是外形完整圆润，蛋白嫩，蛋黄流心。最重要的是简单，随便一煮就成功。如果要煮100个蛋淘汰99个不完美的，那可是不行的。在追求完美之前，还要再定一下什么叫不完美。我现在随便烧锅水，随便拿个鸡蛋，随便磕进去，再随便煮一煮。这颗我觉得可以叫虾煮蛋，表面很多絮状物，形状抽象，蛋白也比较硬。虽然吃着没啥问题，但离理想中的蛋还差挺远的。要煮好蛋，首先要选好蛋。新鲜鸡蛋磕开后，能看到蛋清是分层的，对吧？包裹在蛋黄周围这一圈比较浓稠，外围的比较稀。如果是不那么新鲜的鸡蛋，稠蛋清和稀蛋清会混在一起，分层不明显。如果鸡蛋磕出来已经是这样不新鲜的状态，那怎么煮都很难完美的。咱们回刚才煮蛋的时候观察一下，鸡蛋表面那些絮状物其实就是外围的稀蛋清。它们在水中无法凝成块状的蛋白，只能变成难看的絮状物。看明白就很简单了，只要把鸡蛋过个筛，去掉稀蛋清，只保留稠蛋清，还是一样的锅，一样的水，一样的煮，看起来好多了吧？那现在就剩一个问题，蛋白比较硬，也很好解决。鸡蛋过筛不变，水开后关火，让鸡蛋静静滑入水中，悄悄地焖熟，水不沸，蛋白不会煮过头，就 OK 了。到这里已经挺完美了，但我没有停下探索的脚步。几年前我翻译过一本食谱书，里面有记载一种完美水波蛋的煮法。鸡蛋还是过滤一下，还是水开后关火，但下鸡蛋前要搅出一个漩涡，把鸡蛋小心地放入漩涡中心。理论上漩涡会帮助蛋白罩住蛋黄，形成完美的形状。但是，等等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蛋清明明在随水摇摆，飘忽不定，完全无法形成完美的外观呢。其实这里我漏了一步，书中给了2个技巧，除了漩涡，另一个要在水里加一点白醋，能帮助蛋清快速凝结。再回去从头来，前面都一样，鸡蛋过滤，水煮开，加白醋，搅个漩涡，下鸡蛋。区别还真挺大的，随水飘舞的蛋清明显减少了，煮过的水也比较清澈。果然，醋能帮助蛋清凝结。既然证明醋能帮助蛋清凝结，那我用方法3加上白醋会更好吗？前面一样的步骤省略，水中加醋，不要搅，鸡蛋静静滑入水中。此时出现了一个 bug， 沿着鸡蛋沉下去的轨迹留下了一条蛋清，真是反走过必留下痕迹。因为醋能帮助蛋清凝结，所以鸡蛋在下沉的过程中，蛋清就一路凝结了，反而让外表不完美了。6种方法都试过，结论很清楚了。方法5，搅出漩涡和水中加白醋，这2个技巧同时使用，效果是不错的，是个好用的法子。但不论是外观还是口感，这些方法里，方法3是最出色的，而它恰恰是最简单的。最后的方法6则是画蛇添足。最后我来总结一下，最完美的水波蛋做法：选够新鲜的鸡蛋，过滤去掉稀蛋清，水烧开后关火，鸡蛋静静滑入水中，什么也不用干，焖4到5分钟。静静捞出就可以了。外形规整，蛋白嫩，蛋黄流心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所谓大道至简就是如此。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啦。我用了6种方法去煮鸡蛋呢，希望大家看完之后心里应该明白该怎么煮了吧，还是挺简单的。那喜欢我的节目或者喜欢我本人呢，不要忘记点赞、订阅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、投硬币，一键3连。YouTube 的观众们，如果你们还想看我做什么菜，请在评论区给我留言。喜欢我的节目或者喜欢我本人，不要忘记点这里订阅我的频道，每周都会更新。咱们下周再见了，拜拜。